你好臭、哦。今天是林小波第一次到新竹动物园，没有第二次了。哦，第二次哦，但脸非常的臭，不知道在臭什么，是不是因为太热了？好，我们今天来这边来逛逛一下。等一下，你不是要帮我买票吗？来买票喽！那、你要上车了吗？不是啊，你那边看书干嘛？好，你上车，你去坐好，你坐好，妈咪拿给你，坐着看，坐着看好不好？好，坐着看。真是上进的小孩。来动物园也要来看书，非常棒。以后台湾的未来就靠你了。要当牙医。想没来了，今年这个天气有够热的。去小福市集什么也没有买到，没有买了几本书。哇，热到不行。你要写读书心得吗？你看到冰淇淋了对不对？啊，这边有一个小餐车，可以买东西吃。哎，爸爸很渴哎。那你给爸爸，那给爸爸。可以给我喝舒跑吗？那给爸爸。谢谢。这个是杨妹妹。你有认真看吗？你知道为了要进这个动物园，我们提多远吗？哎呦，不错。你们4个要不要在这里？你有看浣熊吗？是浣熊。熊猫在哪里？那里。泡泡出来了，我跟你看这个。好像也不是很多只呢。你有看到浣熊吗，林允晨？他现在想把它丢下去。会这样哎。哇，老虎呢？可以吗？你不要让妈妈们帅哦！哇，这老虎好大只，妈妈要小心啊！你有看到吗？哇，杀气的老虎，实在太热了，真的躲进去了。太热了。不是，星星不是在那里好吗？星星在上面。星星跟你讲，他在那边。看起来就觉得很无聊的感觉。这里有，妈妈小心一点哦。你姐姐要去看猴子了。哇，要来看的。有看到猴子吗，妈妈？哦，这是龟，前面在动的是龟头。小乌龟，林依晨，你有看到吗？林依晨拍手。你有没有觉得龟龟很可爱？好，自己走。林依晨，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你好吗？林依晨知道什么？你要去看鸵鸟吗？这是鸵鸟吗？进去啊。
这是鸵鸟，鸵鸟。林晨，这是红鹤，红红的是什么？这是红鹤。你看还要下来啊？想到逛逛。红鹤，怎么了？林晨，告诉你河马在哪里？在这里。你要叫它出来，对不对？那你要拿冰淇淋给它吃啊。来来来，雨璇，你知道在哪边吗？好危险，可能一个不小心就下去。下去喂鱼了。你看到鱼吗？你有看到鱼吗？好了。别看它，别看你。猴子，这里，这里。看到猴子吗？他没有看到猴子耶，妈妈。就在上面啊。哪里？你看到吗？他说好臭好臭。你看谁会臭？他说好臭好臭。有吗？有好臭好臭吗？有好臭好臭。来，耶！耶！对吗？你看另外狒狒了。哇，你有看那狒狒有多厉害吗？耶，看起来不是很惊讶哎。你看那个狒狒，你看那个狒狒。哦，是长臂猿了吧？长臂猿。啊，应该们拍拍手。你看啊，有很厉害吗？你的表情看起来不是很厉害。你要看到丫丫吗？跟我们说丫丫在哪边？丫丫在哪里？丫丫呢？丫丫呢？